等一下啊。还是挺大的一个市场。 手有点烫。好吃啊！味道还是不错的。这个配菜都好好吃，想知道怎么做吗？我教你啊。其实我之前已经教过螺蛳粉的做法了，但是有很多人问炒螺蛳粉和鸭脚螺丝包怎么做，其实大差不差。而且你们知道我有一个开螺蛳粉厂的朋友吗？先熬个高汤吧，上次没教你们怎么做。买过来的鸡架，先把屁股和脖子上的这些油脂去一下，冷水入锅，再加上猪筒骨就行了啊。生姜，大火先煮开，浮沫捞掉，把它挪到高压锅当中啊，你离远一点，很烫。上屉之后就转成小火，煮1个小时先，熬了1个半小时，高汤就差不多了。当然，其实你也可以用更简单的方法。我一勺3花淡奶。 我们还买了几个田螺，用刷子把田螺表面刷干净啊！我今天去买田螺的时候，转遍了整个市场都没有找到。有个大姐看到我在找田螺，悄咪咪的从桌子底下拿出一个，你买田螺是吗？我心里一喜，完了，今天要买到福寿螺了，很开心啊！结果拿出来一看，都是田螺，这让我给你们科普的心一下子就暗淡了下去。田螺就是这样的，它的屁股很长，是这样很尖的一种形状。福寿螺本身不恶心，但它的卵真的好恶心。大家如果在野外看到它的卵的话，一脚把它踩爆。田螺尾巴剪掉，田螺加生姜料酒焯下水，焯水5分钟就行了啊。螺丝我已经暂养过1夜了，多搓洗几遍，看到吗？水特别脏，重复5、6遍，直到水变得清澈。水里面放生姜、料酒，水开下螺丝，5分钟就可以倒出来了。一部分取肉，注意不要这个屁股啊，这个屁股里面有这种小螺，这个影响口感。我们只要这个螺肉的部分。说句实话啊，我觉得螺丝把肉挑出来就不好吃了，螺丝一定要整颗的这样吸才有感觉。这种螺丝肉剥出来，我们家都是用来炒韭菜，我吃都不吃的。但是我也听说有的人他不会吸这个螺丝，我跟你说，我不仅能吸，我还能吹出来呢。这个太恶心了，不要放进去了。1斤螺丝剥出肉来，1斤螺丝放在这备用。这么大的芋头见过吗？把它切成小块啊。这一次我们买到了柳州本地的鸭脚，它比我们平时吃的鸭脚更黄一点，皮更多更厚一点。待会儿油炸之后，那个起酥的效果就更好。把脚趾剪掉，锅里面倒油，油尽量多一点啊。油温5成，150度，把芋头倒进去。小时候的芋头都很涩，现在芋头我觉得已经没有那么涩了。炸到颜色发黄就可以捞出来了。接下来炸鸭脚，油温大概170、80度吧，把鸭脚倒进去，离远一点，离远一点。换一个锅盖，换个锅盖。哎呦，你看柳州当地的鸭脚一炸就会起泡，这个等会儿就会特别吸汤，超级好吃。炸到焦黄色就可以出锅了啊，把它泡到冷水当中。接着把油挪到一个窄口的深锅里，我们来做炸蛋。其实我们去柳州好几次了，都没有吃到过炸蛋，但是它在网上又特别火。先打5个鸡蛋吧，要打到比较多气泡，大概240度左右，一次大概炸这样1勺，从高处倒下去，10秒钟左右就可以翻面了。这个有点太深了，不太好操作，其实。夹出来看一下。这个真的是超高油脂，这就是一个炸蛋。这感觉好爽啊！蛋液多一点，它就会完整一点，翻面的时候也不容易破。我天哪，这个纯是油脂。螺蛳粉的灵魂，酸笋，这味道太冲了。如果你不喜欢吃螺蛳粉，主要原因就是因为这个酸笋，我觉得。简单冲洗一下，沥干水分，放到一边就行了。木耳切成细丝，胡萝卜切成细丝，酸豆角把它切成小段，泡椒切成圈，小葱切成段，葱白和葱绿分开。低油温下入洋葱，洋葱炸到金黄就捞掉，葱白丢进去。
比较合适的油温是150度，要慢慢的低油温炸，才能够把葱的香味炸出来。葱白略略发黄，就可以把葱绿倒进去，炸到焦黄，把它捞出来，倒点生抽进去，这就是油葱。葱油的温度冷却到180度，倒到粗的和细的辣椒面混合的这个辣椒面里面。这个就是我们的辣椒油，剩余的葱油倒出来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做螺蛳粉的汤，这个是最重要的步骤。刚才我们做好的葱油、猪油30克左右，葱姜爆出香味，酸笋丝200克，10个小米辣切圈，5个泡椒切圈，5克郫县豆瓣酱，35克白腐乳，压碎它。螺丝50克的米酒，挪到炖锅当中。我们刚才煮好的高汤10斤，称好的香料直接倒进去。这个有配方的啊，22克生抽，22克蚝油，冰糖25克，小虾米1把，小火煮1个小时，50分左右开始放盐，放到你觉得咸为止。味精当然不可少，小吃店好吃的秘诀就在于味精一定要多。刚才我们熬好的辣椒油还记得吗？放进去，上面一定要飘着这样一层红油才行，这样我们螺丝的汤就熬好了。汤里面再放一点紫苏叶子。这个紫苏啊，我们之前去长沙好像吃过一种紫苏桃子，就是用它和那个桃子泡着的，特别的香。你一嚼，那个味道就在你嘴里爆开，就是感觉你喝了一瓶洗发水。有了这个汤，我们就可以做一切和螺蛳粉相关的东西了。取一个砂锅，把田螺放进去，压脚焯一下水，这样能够让它更吸汤。压脚放进去，鹌鹑蛋、油豆腐、炸好的芋头、煮好的螺丝汤，盖上锅盖，煮半小时。做这个鸭脚煲也要额外的尝一下味道，无非就是再添加点盐，添加点味精而已。这个相信你们应该都会。哇，尝一下这个鸭脚煲，还有田螺，哦，好香啊！这个。为什么他们本地的鸭脚皮这么厚啊？这个脚皮好香哦，脚皮吸收了那个螺蛳粉的汤味，好喝。好吃，而且我这个已经得到了我柳州开螺蛳粉厂的朋友的认可，他说好正。尝一下炸蛋啊，我柳州当地的朋友说他都没吃过，所以就火的就很突然。这个炸完的蛋泡在汤里面，因为它多孔的这种结构，会让它吸很多汤在里面去，像是一块吸满了汤汁的海绵，一口下去全是油的感觉。啊，还是汤好喝。我们来调炒螺蛳粉的酱料：腐乳35克，生抽80克，甜辣酱放个20克，蚝油60克，老抽先放10克看一下，等会儿我们再来调颜色。海鲜酱15克，叉烧酱15克，老干妈15克，搅拌均匀备用。螺丝肉干着入锅，把它炒干，炒干就可以捞出来了啊。炸好的葱油250克左右，放入洋葱末，螺丝肉一定要炸香它。刚才我们调好的酱料，慢慢把酱料的香味给熬出来。螺丝汤倒进去。多放一点啊，它能够提供高汤的香味，也能够提供里面的咸味，都是很重要的。这个时候你看它是比较稀的，没关系，直接开大火把它熬煮，再加一点老抽进去调一下颜色啊，要比较深才行。熬粘稠就可以出锅了啊。这个酱可以用来做干辣螺蛳粉，也可以用来做炒螺蛳粉。哇，今天这期真的是超级复杂，你看这个配料，满满一桌。好，开始，一点猪油，一点葱油，我们来加一点配料啊，酸豆角、木耳、酸笋丝、黄花菜、泡椒、胡萝卜丝、洋葱，所有配菜下去，完美啊！忘了很重要的事情，粉还没煮，先煮粉。米粉一定要隔夜泡好，把它剪短一点啊。水开，把螺蛳粉丢进去。这个已经泡过了，所以只需要煮个20几秒就可以了。把它捞出来过冷水。这个菜要多翻炒一下，炒出酸笋的香味。豆芽菜，少给一点盐。米粉下锅，炒螺蛳粉酱料。酱料的量要适当多放一点。熬好的辣椒油，这样就可以出锅了。最后打上一点花生，这个炒螺蛳粉就完成了。好吃。今天这个其实没有什么难度，就是制备过程太复杂了。现在搞了这么多配料，然后有几个小细节要注意一下。第一，炒螺蛳粉我建议是剪得更短一点，要不然你吃的时候啊，就是好长，你知道吧，就很难挑出来。第二，木耳还是要切丝。我看我自己这个木耳比较小啊，我就把它切成了这种小块。但是你一把它放到整碗这个螺蛳粉里面去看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哦，切丝的就很好看，但切木耳的这个块在里面就很突兀。还有一点啊，这个酸笋啊，还是要好好的去挑一下。我们这次这个酸笋是买的，我没有让我朋友给
给我寄。我跟你说，这个酸笋就很酸，但是没有味道，感觉不太给力。还有一个最好吃的，我媳妇儿今天录一期视频，她一直在旁边这样，你就这样揪着吃。这个油葱搭配着这个粉，超级香。其他的都很简单，就是稍微有一点点麻烦。当然，我估计你们也不会在家里做。今天就录到这里吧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